老板，你们来这边做健检，你们是怎么收费？做健检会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是，目前车子现在已经有状况了，现在骑车有异音或是加速不顺；第二个可能是里程数到了，年限到达，你想要做一个车辆的整理，想要更延长它的寿命。你到底想要维修到什么程度？你到底想要之后往后回推2、3年，你的耗材都没有问题，不会有过路的情形？还是你想先修安全性？比如说，老板，我的避震器已经疲乏了，如何恢复原本的性能？是要更新，还是更换里面的零配件？机车健检找黑先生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